當你為生活感到疲憊時，不妨抬頭看看星空。在接下來的45分鐘裡，我會帶你徹底逃離地球。在這裡，沒有瑣碎的煩惱，只有宇宙誕生的真相和它波瀾壯闊的目的。點個讚，閉上眼，在我的聲音裡做一個關於星辰大海的夢。我們生活的這個宇宙已經存在了大約137億年，它的半徑超過460億光年，包含了至少2萬億個星系，每個星系又有數千億顆恆星。這片浩瀚的時空海洋誕生於一場被稱為大爆炸的事件，那是137億年前，一個密度無限大、溫度无限高、体積无限小的起點突然開始膨脹。那這一切有什麼意義呢？1929年，天文學家埃德溫·哈勃做出了一個改變人類認知的發現。他觀察到宇宙中的星系正在遠離我們，不是某個星系在獨自移動，而是整個空間本身在膨脹，就像一個正在被吹大的氣球表面的點，它們之間的距離在不斷增加。這個發現讓大爆炸理論浮出水面，宇宙曾經有一個開始，但問題來了，大爆炸之前是什麼？是什麼觸發了那場創世事件？這個問題讓愛因斯坦着迷了一生。這位相對論的創立者曾經說過一句著名的話：宇宙最不可理解之處在於它竟然是可以理解的。這句話看似矛盾，實則蘊含深意。宇宙為什麼如此有序？為什麼它遵循精確的數學定律？為什麼這些定律恰好允許原子、分子、恆星、星系以及我們自身的存在？這些問題曾經是宗教和哲學的地盤，但今天它們成為了理論物理學最前沿的研究課題。想象你正在調節一個宇宙模擬器，這個模擬器有幾個關鍵參數：引力常數、電子的電荷強度、质子和中子的质量比例、强和力的强度等等。你開始隨意調節這些參數。如果你把引力常數調大一點點，恆星會在形成後立即坍縮成黑洞，無法為行星提供穩定的能量來源。如果你把引力常數調小一點點，物質將無法聚集，恆星和行星根本不會形成。如果你把電子的電荷強度稍微改變，原子將无法穩定存在，化學反應的根基將被動搖。如果你把质子和中子的质量差稍微調整，质子可能會衰變成中子，或者中子會衰變成质子。無論哪種情況，氢原子將成為唯一穩定的元素，複雜的化學將不可能存在。物理學家發現，我們的宇宙參數精確得令人髮指。以宇宙學常數為例，這個參數控制着宇宙膨脹的加速度。如果它的值稍微大一點點，宇宙會在大爆炸之後迅速撕裂自己，任何星系、恆星、行星都無法形成。如果它的值稍微小一點點，物質將無法聚集，宇宙将永遠是一片寒冷稀薄的虛無。這種恰到好處的精確性被稱為精細調諧問題，它讓許多物理學家夜不能寐。面對精細調諧問題，物理學家史蒂芬·溫伯格曾經說過一句意味深長的話：宇宙在孕育出生命之前，不得不先孕育出演化出生物學家的人才。这句話概括了人则原理的核心思想。人则原理的核心觀點是，
我們看到的宇宙之所以如此恰到好處，是因為如果它不是这樣，我们就不会在这裡觀察它。換句話說，宇宙的精細調諧可能只是因為存在無數個參數不同的宇宙，而我們恰好生活在允許生命存在的那個宇宙中。這聽起來像是一種事後諸葛亮的解釋，但它實際上是一個嚴肅的科學推論。讓我們想象一個有趣的場景：你走進一家鞋店，發現這裡的鞋子尺寸恰好完全符合你的雙腳，你感到驚訝，真是太巧了。但鞋店老闆可能會說，沒什麼奇怪的，店裡有100種不同尺寸的鞋子，而您的雙腳恰好適合其中一種。如果您不適合任何一種鞋子，您根本就不會走進這家鞋店，也不會注意到這個巧合。人則原理的邏輯與此類似，在無數個宇宙中，大多數宇宙的參數不允許任何複雜結構的形成，它們可能只有輻射，沒有物質，或者只有黑洞，沒有恆星，或者物質過於稀薄，無法形成任何結構。但在少數幸運的宇宙中，參數恰好允許原子、分子、恆星、行星以及生命的存在，而我們恰恰生活在這樣的宇宙中。這不是奇蹟，而是幸存者偏差。我們只能觀察到允許我們存在的宇宙。但這個解釋真的令人滿意嗎？許多物理學家認為，人則原理更像是一種逃避，而非真正的答案。它告訴我們為什麼我們在這裡，因為只有在這裡我們才能存在。但它沒有回答為什麼存在這些允許生命的宇宙，為什麼參數可以被調節，為什麼存在本身成為可能。這些更深層的問題將我們引向了更廣闊的可能性。如果說人則原理是關於我們為什麼在這裡的一種解釋，那麼多元宇宙假說則是大爆炸之前可能存在的圖景。多元宇宙並不是一個統一的理論，而是多種不同假說的統稱。它們共同的特點是，我們的宇宙可能只是眾多宇宙中的一個。第一種多元宇宙來自宇宙暴脹理論。物理學家艾倫·古斯在1980年提出了宇宙暴脹理論。根據這個理論，宇宙在大爆炸之後經歷過一段急速膨脹的時期，在不到10的-35次方秒的時間裡，宇宙的體積增加了10的78次方倍。這段暴脹之後，宇宙恢復了正常膨脹的節奏，繼續演化至今。但暴脹理論有一個有趣的推論：暴脹可能永遠不會完全停止。在某些區域，暴脹會結束，形成我們這樣的宇宙氣泡；而在其他區域，暴脹繼續進行，不斷產生新的宇宙氣泡。這意味着，我們的宇宙可能只是無限多元宇宙海洋中的一個泡沫。第二種多元宇宙來自量子力學。量子力學告訴我們，微觀世界存在着一種被稱為量子疊加的奇異現象。在量子尺度上，一個粒子可以同時處於多個狀態的疊加，直到被觀測為止。物理學家休·埃弗雷特提出了一個驚人的解釋：每一次量子觀測都會導致宇宙分裂。在觀測的一瞬間，原本疊加的所有可能性都實現了，只不過它們發生在不同的分支宇宙中。這意味着，如果這個解釋是正確的，那麼在某個分支宇宙中，你正在聽這段音頻，而在另一個分支宇宙中，你正在做完全不同的事情。
每一個可能的量子結果都對應着一個真實存在的宇宙。第三種多元宇宙來自弦理論。弦理論是物理学家追求萬物理論的嘗試，他試圖將相对論和量子力學統一起來，描述宇宙最基本的構成单元。弦理論預測，宇宙可能有多達10的500次方個不同的真空狀態，每一個真空狀態对應着一種不同的物理定律和宇宙常數。如果这個數字是真實的，那麼我們的宇宙只是這天文數字般眾多宇宙中的一個。多元宇宙假說給宇宙為什麼存在提供了一個新的視角。也許宇宙存在不需要任何原因，在一個足夠大的多元宇宙中，任何可能發生的事情都會發生無數次。我們的宇宙存在不是因為它被精心設計，而是因為它有發生的可能性，而在無限的可能性中，它必然会发生。但這真的是答案嗎？還是我們只是在用一個問題替代了另一個問題？如果多元宇宙本身存在，那麼為什麼存在多元宇宙？這個問題又該如何回答？在我們探討宇宙存在的意義之前，需要先解決一個更基本的問題：宇宙有沒有目的？這個問題看似簡單，實則觸及了物理學最深的謎團之一。在日常生活中，我們很容易區分有目的的行為和無目的的現象。水往低處流是因為重力，這是一個物理過程，沒有目的性。石頭滾下山坡也是因為重力，但人類的行為不同。我打字是為了傳達信息，我走路是為了到達某個地方。人類行為有意圖，而自然現象沒有。那麼宇宙作為一個整體，它的行為有目的嗎？這個問題在物理學史上曾經引發過激烈的爭論。牛頓時代，科學家們相信宇宙就像一台精密的鐘錶，由上帝或某種超自然力量上緊發條，然後按照預定的程序運行。如果這個觀點是正確的，那麼宇宙的存在確實有目的，它是某種偉大計劃的組成部分。但隨着熱力學和統計力學的發展，這種機械論觀點逐漸被打破。你有沒有想過，為什麼時間只能向前流動？你可以讓一杯水從桌上掉到地上，摔得粉碎，但你從未見過這些碎片自己飛起來，重新組成一杯完整的水，回到桌上。你可以記住過去發生的事情，但無法記住未來發生的事。你可以变老，但无法变年輕。時間是有方向的，這個方向被稱為時間的箭頭，而決定時間箭頭的根本定律是熱力學第二定律。熱力學第二定律告訴我們，在孤立系統中，熵永遠不會減少。熵是描述系統無序程度的物理量，熵增意味着系統自發地朝着更加無序、更加混亂的狀態演化。一杯水從桌上摔碎，碎片散落一地，這個過程的熵增加了。一滴墨水滴入清水，墨水會自發擴散，最終均勻分布。這個過程的熵也增加了。蠟燭燃燒產生熱量和二氧化碳，熵還是增加了。宇宙整體也在一個不斷熵增的過程中。這意味着什麼？這意味着宇宙有一個起點，一個熵極低的特殊狀態。138億年前的大爆炸就是宇宙的最低熵狀態。從那一刻起，宇宙就在不斷熵增，走向
越來越大的無序。這個發現給了我們一個看待宇宙的新視角。宇宙的演化不是朝着某個目的前进，而是在不断衰退，就像一座沙做的城堡，從精致的結構慢慢分化成平整的沙礫。那麼宇宙為什麼要有這個方向？為什麼起點必須是低熵狀態？這個問題被稱為低熵之謎，是現代物理學最深刻的未解之謎之一。物理學家罗杰·彭罗斯提出了一個令人深思的觀點：宇宙的低熵起點可能是比宇宙本身更值得解釋的奇蹟。讓我們仔細思考這個問題。如果宇宙遵循已知的物理定律，那麼一個均匀分布高熵的初始狀態要比一個不均匀的低熵初始狀態自然得多。換句話說，宇宙從大爆炸開始時的那種精密有序的狀態，其實是一種極不可能的狀態。但我們觀察到的是，宇宙確實從這個不太可能的狀態開始了它的演化。為什麼？彭羅斯提出了一個假說，也許在我們這個宇宙之前存在着一個前宇宙，那個宇宙已經演化到了极度均匀的高熵狀態，所有物質都衰变，所有能量都均匀分布，溫度接近絕對零度。在那個狀態下，量子漲落可能導致了一個極端低熵區域的形成，從而觸發了大爆炸，誕生了我們的宇宙。這個假說被稱為共形循環宇宙學，它暗示我們的宇宙可能只是無限循環中的其中一個階段。但這個解釋仍然沒有回答最根本的問題：為什麼存在而非虛無？為什麼從虛無中會誕生出如此複雜的結構？然而，熵增的故事並非全貌。雖然宇宙整體在熵增，但在某些局部區域，複雜性確實在增加。恆星從混沌的氣體雲中形成，行星從恆星的殘骸中聚集，生命從簡單的有機分子演化出精密的結構，人類文明發展出科學、技術和藝術、文化。這些過程似乎與熵增定律相悖。物理学家保羅·戴維斯這樣描述這個悖論：宇宙正在不可逆地從簡單走向複雜，原子結合成分子，分子聚合成細胞，細胞分化成器官，器官構成生命，生命進化出意識。這一條複雜性增加的道路蜿蜒曲折，卻指向了同一個方向。但戴維斯也指出，這種複雜性的增加與熵增定律並不矛盾。複雜結構的形成確實會釋放熱量，增加環境的熵。打個比方，你在桌上整齊地擺放一副撲克牌，需要消耗能量，你把牌打亂，熵增加了。從打亂到整齊是一個減熵過程，但你消耗的能量產生了更多的熵排放到環境中。生命和文明的形成也是如此，我們降低了自身的熵，卻以增加環境的熵為代價。這個觀察指向了一個有趣的可能性，也許宇宙存在的目的就是演化出複雜性。從熱力學第二定律的角度看，宇宙終將走向熱寂，所有可用能量耗盡，所有溫度趨於平衡，所有結構消散，只剩下一片寒冷均匀的虛無。那將是熵的最終勝利，也是一切複雜性的終結。但在那一天到來之前，宇宙還有足夠的時間繼續這場從簡單到複雜的演化。138億年過去了，宇宙從一团混沌的能量發展出了星系、恆星、行星、生命、意識，而這個過程可能還沒有結束。
如果說相对論改变了我們对空间和时间的理解，那麼量子力学则改变了我們对存在本身的理解。量子力学有一个著名的思想实验，薛定谔的猫。想象一个密封的盒子，里面有一只猫，一瓶毒药，一个放射性原子和一个探测器。如果放射性原子衰变，探測器會觸發裝置打破毒藥瓶，貓就會死亡。如果原子沒有衰變，貓就活着。根據量子力學，在打開盒子觀測之前，放射性原子處於衰變和未衰變的疊加態，它同時既是衰變的，又是沒有衰變的。這意味着，貓也處於死的和活的疊加態。只有當我們打開盒子進行觀測的瞬間，疊加態才會坍縮，貓的死活才被確定。這個荒誕的思想實驗本意是薛定谔用來質疑量子力學的，但後來的實驗證明，量子疊加和觀測坍縮可能是微觀世界的真實特徵。那麼這個發現與宇宙為什麼存在有什麼關係呢？關係在於，量子力學暗示觀測者在某種意義上參與了現實的構建。在量子力學中，觀測這個行為似乎不僅僅是被動的接收信息，而是主動地決定了被觀測對象的某些屬性。一個經典的例子是雙縫實驗。想象你向一個有兩條狹縫的屏障發射光子，如果你試圖觀測光子從哪條縫通過，那麼光子就會表現得像粒子，它要麼從左邊縫通過，要麼從右邊縫通過。但如果你不進行觀測，光子就會表現出波動的特性，它同時從兩條縫通過，並在屏幕上形成干涉條紋。這個實驗讓許多物理學家夜不能寐，它暗示物理現實本身可能依賴於觀測。當然，這並不意味着你的意識能夠憑空創造現實。量子效應主要在微觀尺度上發生，而宏觀世界的行為通常由退相干效應主導。量子疊加會在與環境的相互作用中迅速消散，只留下我們熟悉的經典現實。但這個發現仍然帶來了深刻的哲學啟示。也許存在這個概念並不像我們想象的那麼客觀。物理學家約翰·惠勒提出了一個大膽的思想實驗，被稱為延遲選擇實驗。這個實驗的思路是，在光子已經決定了是表現得像粒子還是像波之後，再讓觀測者選擇是否進行觀測。如果觀測者選擇不觀測，光子表現得像波；如果選擇觀測，光子表現得像粒子。實驗結果令人震驚，光子的行為似乎延遲到了觀測者做出選擇的那一刻。惠勒由此提出了一個驚人的觀點：也許在整個宇宙的尺度上，觀測者，也就是我們的存在，參與了宇宙的構建，甚至我們的存在可能延遲決定了宇宙在很久以前的性質。用惠勒的話說，也許被觀測者和觀測者都不能被視為獨立的實體。我們必須接受，觀測行為本身在某種程度上參與了被觀測實在的創建。如果這個觀點是正確的，那麼宇宙為什麼存在這個問題可能需要被重新表述。也許不是宇宙創造了我們，而是我們參與了宇宙的創造。當然，這個解釋仍然存在爭議。許多物理學家認為延遲選擇實驗可以有其他解釋，不需要引入意識或觀測者的特殊作用。但無論如何，量子力學已經證明，關於存在這個最基本的問題，
我們還有很多需要學習的地方。在追逐宇宙為什麼存在這個問題的答案時，物理學家們從未停止過探索的步伐，而弦理論代表了目前最前沿的常識之一。弦理論的核心思想是，所有的基本粒子、電子、光子、夸克都不是点狀的物體，而是极微小的弦的不同振动模式，就像一根小提琴弦可以振动出不同的音符，这些弦的振动模式对应着不同的粒子和相互作用。这个理论的美妙之處在於，它似乎能夠統一自然界的4種基本力：引力、電磁力、強合力和弱合力，並且自動包含量子力學和相對論的要求。但弦理論也有一個令人困惑的特徵，它需要額外的空間維度。我們熟悉的宇宙有3維空間加1維時間，共4個維度，但弦理論要求至少10個維度才能自駕，剩下的6個維度捲曲在極其微小的尺度上，我們無法直接觀測。為什麼是10個維度？為什麼我們生活的宇宙恰好有4維？這些問題目前還沒有答案。也許弦理論並不是最終的答案，也許我們還需要等待更深的理論出現，一個能夠解釋為什麼是這些定律而不是其他定律的理論。物理學家列納德·薩斯坎德說，21世紀物理學最偉大的成就將是理解為什麼我們不需要問這個問題。他的意思是，也許當我們找到最終的萬物理論時，我們會發現這個問題本身就問錯了。在科學給出答案之前，哲學家們早已在思考存在的問題。伊曼努爾·康德在18世紀就指出，人類的理性有其固有的邊界，我們能夠認識的只是現象，事物呈現給我們的方式，而不是物自體，事物本身的樣子。用康德的話說，我們永遠無法知道宇宙本身是什麼樣的，我們只知道宇宙對我們顯現的樣子。這個觀點直到今天仍然具有深刻的意義。當我們觀測宇宙時，我們使用的工具、望遠鏡、粒子加速器、數學模型，都不可避免地帶有局限性。我們觀測到的現實是經過我們感官和儀器過濾之後的現實，我們無法確定我們觀測到的宇宙是否就是真正的宇宙。康德還提出了另一個深刻的觀點，空間和時間不是客觀存在的容器，而是我們感知世界的先天形式。這意味着我們無法想象沒有空間和時間的存在是什麼樣子，因為我們的思維本身就被空間和時間所限制。如果說康德是古典哲學的代表，那麼讓保羅·薩特則是存在主義的旗手。薩特有一句名言，存在先於本質。這句話的意思是，人不是先被設計好然後才出生存在，相反，人先存在然後才創造自己的本質，也就是自己的人生意義和價值。薩特認為宇宙本身是荒謬的，它沒有預設的目的，沒有給定的意義。人類被拋入這個無意義的宇宙中，但同時也被賦予了自由。我們可以為自己的生命賦予意義。這個觀點對宇宙為什麼存在這個問題給出了一個獨特的回應。也許宇宙存在本身就沒有原因，也沒有目的，意義不是被發現的，而是被創造的。這聽起來可能令人沮喪。如果宇宙沒有預設的意義，那麼我們豈不是生活在一片虛無之中？但薩特認為恰恰相反，正是因為沒有預設的意義，我們才獲得了創造意義的完全自由。
我們可以選擇成為什麼樣的人，做什麼樣的事，建立什麼樣的關係。每一個選擇都在創造屬於我們自己的本質。德國哲學家馬丁·海德格爾對存在問題有着更為激進的思考。海德格爾區分了2個概念：存在和存在者。存在是使事物成為存在的那個東西，而存在者是具体存在的实体。他認為，西方哲學2000年來一直在研究存在者，桌子、椅子、树木、星星，卻遺忘了存在本身。沒有人認真追問過為什麼存在，而不是虛無。海德格爾認為這是一個根本性的問題，應該成為哲學的核心。他的觀點是，我們不应該把存在當作理所當然的事情，恰恰相反，存在是一個奇蹟，是虛無的压制和存在的展出。每时每刻，虛無都有可能吞噬一切，讓一切歸於寂靜，但存在堅持着綻放出萬物。這個視角與量子力學的發現驚人的呼應。在量子真空中，虛粒子对不斷誕生和湮滅，存在和虛無處於微妙的平衡。也許存在本身就是一種奇蹟，是一種本不應該發生但卻發生了的事情。哲學家路德維希·維特根斯坦晚年得出了一個令人意外的結論。他說，凡是可以說的都可以說清楚，凡是不能說的必須保持沉默。在維特根斯坦看來，宇宙為什麼存在這個問題屬於不能說的範疇，它超越了語言的邊界，無法用理性思維來處理。這不是說這個問題不重要，而是說它超出了人類理性能夠觸及的範圍。試圖回答這個問題，就像試圖看見自己的後腦勺，或者聽到寂靜的聲音，是一個概念上的矛盾。維特根斯坦的立场可能讓很多人不滿意。我們渴望答案，渴望理解，但也許維特根斯坦是对的。有些問題注定要在沉默中被體驗，而不是在言語中被解答。就像一個人可能永遠無法向另一個人完全描述藍色是什麼感覺，人類可能也永遠无法用語言完全描述存在是什麼。但這並不意味着我們不應該去追問，去探索。恰恰相反，正是這種追問讓人類區別於其他物種，讓我們的存在有了深度和意義。在探討了這麼多深刻的理論之後，讓我們暫時放下這些宏大的敘事，回到一個普通人的視角。此刻你正躺在床上，也許已經關上了燈，也許還在昏暗的光線中聽着這段話。窗外是夜色，是這個星球上又一個普通的夜晚。在過去的幾十億年裡，這樣的夜晚已經重複了無數次。恆星在燃燒，行星在旋轉，銀河系在緩緩旋轉，一切都在按照物理定律運行，冷漠而精確。而在這片浩瀚中，有一顆小小的藍色星球，在它的表面有一種叫人類的生物，他們活着，他們愛着，他們痛苦着，他們夢想着，他們用短暫的生命創造了藝術、音樂、科學和哲学，試圖理解自己存在的意義。你就是这人類的一員。從宇宙的視角看，你微乎其微。宇宙的年齡是137億年，而你的一生不過幾十年。宇宙的尺度是數百億光年，而你走過的距離可能還不到光走1秒的距離。宇宙包含數萬億個星系，而你甚至從未離開過自己的星球。但也正是這樣的你，能夠思考宇宙，理解宇宙，
追問宇宙存在的意義。這個事實本身不就是一個奇蹟嗎？讓我們把目光轉向另一個方向，不是仰望星空，而是深入物質的內部。每一顆原子都是一個小小的奇蹟。在原子的中心是原子核，由质子和中子緊緊束缚在一起。原子核的外面是電子雲。量子力學告訴我們，電子不是像行星繞太陽那樣繞核旋轉，而是以概率雲的形式彌漫在原子周圍。而质子和中子又是由更基本的粒子夸克組成的。夸克之间通过胶子相互传递强相互作用，构成了质子和中子。但真正令人驚嘆的是原子的空旷。如果把原子放大到一個體育場的大小，原子核就只有場中央一顆豌豆那麼大，而電子則在場館的邊緣做着幾乎不可見的運動。整個原子幾乎全是空的，但這片空曠卻承載着一切物質的結構。你的身體、這張床、這間房間、這顆星球，全部由這些空曠的原子構成。更重要的是，組成你身體的原子來自於恆星的殘骸。137億年前，宇宙只含有氫和氦最簡單的元素，碳、氧、鐵、金，這些更重的元素都是在恆星內部通過核聚變產生的。當大質量恆星走到生命盡頭，發生超新星爆發時，這些元素被拋灑到宇宙空間，最終凝聚成新的恆星、行星和生命。卡爾薩根有一句著名的話：我們都是星辰。這不是詩意的修辭，而是物理的事實。組成你身體每一個細胞的原子都來自曾經閃耀的恆星。你與宇宙深處最古老的恆星有着血緣的聯繫。在所有的存在中，最令人着迷的也許是大腦，以及由大腦產生的意識。人類的大腦包含大約1000億個神經元，每個神經元又與成千上萬的其他神經元相連，形成了一個複雜的網絡。這個網絡每秒進行着數以萬億次的信號傳遞，產生着我們稱之為思維的電化學活動。意識是這個過程的湧現特性之一，就像水流的漩渦是水分子的集體行為，意識可能是神經元活動的集體行為。但這並没有讓意識變得不那麼神奇。事實上，湧現本身就充滿了謎團。為什麼當神經元以特定方式連接時，就會產生疼痛的感覺？紅色的體驗，悲傷的情感。哲學家大衛·查莫斯把這個問題稱為意識的困難問題。為什麼物理過程會產生主觀體驗？也許意識是宇宙理解自己的一種方式。在138億年的演化中，宇宙產生了星系、恆星、行星、化學反應，而最終它產生了能夠思考這些問題的意識。這些意識，也就是我們，正在用物理定律和數學語言嘗試描述這個創造了我們的宇宙。這是一個閉環，宇宙產生了意識，而意識又在試圖理解宇宙。從這個角度看，每一個思考宇宙為什麼存在的頭腦，都是宇宙試圖理解自己的一塊碎片。回到那個令人不安的問題，如果宇宙本身沒有預設的意義，那麼我們的存在豈不是很悲哀？存在主義者薩特的回答是：不，這恰恰是自由和尊嚴的來源。如果一切都已被預設，如果宇宙已經為每個人安排好了命運，那麼我們的選擇還有什麼意義？
我們的努力還有什麼價值？正是因為本質尚未被給定，我們才能成為自己人生故事的作者。每一次選擇是善良還是冷漠，是勇敢還是懦弱，是追求還是放棄，都在定義我們是誰。這不是虛無主義，而是更深刻的人文主義。它告訴我們，意義不在宇宙的某個角落等着我們去發現，而是就在我們的手中，在我们如何度過每一天，如何对待周圍的人，如何面对困難和挑戰的選擇中。泰戈爾說，生如夏花之絢爛，死如秋葉之靜美。這句話蘊含着深刻的智慧。生命的價值不在於它是否服務於某個宏大的計劃，而在於它本身的綻放與凋零，在於它經歷的所有美好與痛苦，在於那些屬於一個人的獨特故事。此刻的你也許正躺在床上，周圍是安靜的黑暗，你可能在城市的公寓裡，可能在鄉村的小屋裡，可能在任何其他地方，但無論你在哪裡，你都是宇宙的一部分。你的身体由原子構成，那些原子曾經在遙遠的恆星中誕生，又經歷了漫長的星際旅行，最終在地球上匯聚成了山川、河流、樹木、動物，以及你的父母，然後是你。你的意識由神經元構成，那些神經元在进化史上的某個時刻開始形成，在童年的某個瞬間開始萌發自我意識，在無數個日夜裡不斷變化和成長，最終成為了此刻正在思考存在問題的你。而你，這個此刻正在聆聽、正在思考的存在，是宇宙138億年演化的產物，也是宇宙試圖理解自己的一個瞬間。也許宇宙為什麼存在這個問題本身就是一個宇宙級的奇蹟，宇宙產生了能夠追問這個問題的意識，而這個意識又回過頭來追問宇宙存在的理由。這是多麼奇妙的閉環。讓我們回顧一下我們走過的路。從宇宙的尺度，我們看到了138億年的演化，從一個起點到星系，到恆星，到行星，到生命。從物理學的角度，我們探討了精細調諧之謎、人則原理和多元宇宙假說。從熱力學的視角，我們理解了熵增定律和時間的方向，以及複雜性在宇宙中的湧現。從量子力學的世界，我們發現了觀測與被觀測之間的奇妙聯繫，以及意識可能參與現實構建的可能性。從哲學的高峰，我們聽到了康德的敬畏、薩特的自由、海德格爾的追問和維特根斯坦的沉默。而最終，我們回到了一顆渺小的藍色星球上，一個渺小的人的床邊。那麼，宇宙為什麼而存在？也許這個問題本身就是答案的一部分。也許存在不需要原因，也許存在本身就是奇蹟，一種本不可能但卻發生了的奇蹟。也許我們追問為什麼的方式本身就是存在的意義之一。卡爾薩根在他的《宇宙》一書中寫道，在這片浩瀚的宇宙劇場中，地球只是一個很小的舞台。在歷史的長河中，芸芸眾生相互廝殺，爭奪權力，沉溺於暴行。但在這顆星球上，所有這些戰爭和侵略算得了什麼呢？他繼續寫道，宇宙視角不僅僅是關於宇宙的，它關於我們自己，我們在宇宙中的位置，
它關於呼吸、做夢，偶爾感到驚奇。是的，此刻你正在呼吸，空氣中的氧分子，幾分鐘前還在某個森林的樹葉裡，它們曾經在那裡等待着被釋放，等待着被你的下一次呼吸吸入。此刻你正在做夢，也許是在无意識中夢見光明與黑暗，星星與塵埃。此刻你正在感到驚奇，關於宇宙的宏大、複雜和神秘，這本身就足夠了。也許宇宙存在的意義，就是讓你這個此刻正在思考的微小存在，有機會體驗這一切。也許意義不在遙遠的未來，而在每一個當下的呼吸，每一個當下的驚奇，每一個當下的連接。閉上眼睛，讓思緒沉靜下來，想象宇宙在你周圍延展，460億光年的半徑，137億年的歷史，無數個星系在你看不見的地方旋轉，然後意識到你就是宇宙，你是宇宙理解自己的方式，你是宇宙追問自身意義的喉嚨。這個認知不會給你一個簡單的答案，但也許它能給你一個安穩的夜晚。晚安，願你的夢裡有星光，願你醒來時記得你也是星星的一部分。